哎，妈妮，发工资啊？怎么一个人坐在这里发呆啊？啊？昨天有多少票68。？68票是吧？哦，人找不到啊？怎么？工资不要要了吗？要。我一个人坐在这里发呆啊？1.22，68票，加奖励了吗？嗯没有加奖励吗？奖励有20，超过50就有20，嗯那就88嘛，是吧？嗯。诶1.2乘以88，那105万啊，105万，来数一下，105万啊，105.6万，这是十张100的，10张，1张5万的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多了啊，还给我。小狗，好了，还有事啊？我能不能借点钱？我想再借钱。借钱？借什么钱啊？在我家，我有一，在我家我有一个养牛的地，我有一个牛的话呢，我那个养牛的地方，在这里都被风吹跑了，丢了。现在我的牛没有地方，下雨了，它风的大，风吹，在这里的牛吹跑了。你还有牛啊？我有一个。你有一头牛啊？牛棚子被吹跑了？是的。那你不是有了吗？但是给你了吗？不够，不够，啊？不够，不够？还不够呢。你能不能再借给我50万？我，50万？对。不是，我们这里不行借钱的。我们这里你看工资都日结给你了，这怎么还借啊？但是我需要呢。因为现在都是每天都在下雨，如果我不借钱去弄的话呢，等一下我只有一头牛，它就不跟我，那个牛就不跟我在一起了。牛不跟你在一起了？对，没有那个呢，天天下雨呢，它也会冷，它会生病了，它会死了。这样啊？那你这个借钱，我们没有这个先例啊。不是啊，前面不是说了吗？一天学一个舞，你这个也不学跳舞了？我学好了。学好了？是的。你学的什么舞啊？310的小雨。你要跳得好的话，我借给你吧。真的吗？对呀，你跳个，你要跳得好就借给你，跳得不好不借。不能老3月里的小雨是吧？牛棚被吹跑了。哎呦，看一下是不是这个啊？我给你放吗？好。对。是吧？来，重新开始是吧？
你的小雨淅沥沥，心里下个不停。树林里的小溪哗啦啦啦啦，哗啦啦啦流不停。小鱼为谁跳？小溪为谁流？爱着我满怀的激情。岁月里的小雨淅沥沥，淅沥沥下个不停。山谷里的小溪哗啦啦啦啦啦，哗啦啦啦流不停。小雨陪伴我，小溪听我说，歌句我满怀希冀我。小溪谁带我追寻？追寻那一颗爱我的心。好好学的啊，是吧？还可以啊。刘鹏被吹跑了，那你这个钱怎么给你？你这个钱给谁呢？你要回家吗？我要拿给我姐姐。啊？拿给你姐姐啊？你姐姐给你弄吗？是的。就要50万是吧？50就够了吗？那你好好上班啊，别坐在这里发呆有什么用啊？你还不如多选2个舞呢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没事啊。